伸展出来。啊，这边呢也是同样可以把它伸展出来。好嘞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把它的这个腿的部分呢给它伸开，然后两边先往两边掰一下，这是再把它腿的部分抽出来。抽出来以后呢，我们需要把它整个的身子这个地方来调整一下，整个的要转动一下，让它的前面的部分呢，这个脚的部分呢，让它出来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 Pearly 就是 Pearly 警长就是变身后的样子。那现在是站立的样子哟。我们可以看到这是我们的 Pearly。哎，这怎么又回去了？好，我们的超级飞侠往边上一点，看看我们的 Pearly 变身后。这是我们 Pearly 变身后的样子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这个他们要来玩一会儿滑梯。那我们的爆笑虫子要往后一点，还有我们的 Pearly 警长也在这里，要调整一下，然后站在这里。哎，它的这个脚的部分有点松了。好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的这个爆笑虫子阿红上的滑梯，我们的这个超级飞侠也来了一次，哇，非常的好玩。我们的阿黄也来一次，就下来了。那我们今天的这个视频录像呢，就给小朋友们录制到这里，也感谢你们的观看那我们下一期如果喜欢观看我们的视频呢，可以在视频的下方点击订阅或者是关注我们，我们会实时的更新。那这一次就到这里了，感谢你们观看，下一次再见，大家拜拜。